发、共享资讯，但真正公开共用的资讯少之又少。哪一国先掌握核心技术，就能率先成为能源技术领域的龙头老大。但目前为止，这在领域中最出色的专家就是安苏菲。各方人马都想用钱收买他吧？没错，当中赫尔鲁斯就中奖了，请他